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大型观影，我是阿翔。今天给大家带来一个残疾姐夫帮助小姨子复仇的故事。女主小丽是歌舞团的主管，无论工作中还是生活中都是一名女强人。小丽有一个失明的姐姐小毛，每天靠着帮街坊四邻按摩来勉强度日。这一天，歌舞团里来了五个巨型葫芦娃，小丽对于这五个人并不陌生，他们是小丽的杀父仇人。虽然心中的复仇火焰熊熊燃起，但是为了保持现有的生活，也为了姐姐，这时的小丽并不打算复仇。葫芦娃由于喝多了酒，在歌舞团里闹事，小丽调解无果后，让保安将他们请了出去。临走时，大娃眼神变得很犀利，恶狠狠地让小丽小心一些，可是小丽并没有太在意。凌晨时分，小丽跟往常一样下班回家，走过一条偏僻的小路时，葫芦娃出现了，他们将小丽拖到墓地，强暴了她，就和现在的社会上一些被侵犯的女子大多数选择忍下一样。被人侵犯的小丽并没有选择报警，还是和往常一样正常上班，但是忍了的话，又怎么产生以后大战葫芦娃的剧情呢？于是在一次上厕所的时候，发现自己被染上了病。毫无经验的小丽去了一家私人诊所，医生在检查过后谎称小丽得了艾滋病，吓坏了的小丽跑回家抱着姐姐小毛痛哭。姐姐鼓励小丽去香港找葫芦娃复仇，临走时还将自己的前男友九叔的联系方式告诉了小丽，告诉他如果遇到事情可以找九叔。刚刚来到香港，小丽人生地不熟，身上的钱很快就花光了，她按照姐姐给的地址去找九叔，可是九叔早就搬走了，只留下一堆等待拆迁的老房子。为了生活，小丽暂且放下了报仇的念头，她开始四处找工作，可是因为没有学历却处处碰壁。这一天在超市，小丽发现一个男人的背影特别像二娃，她一路尾随来到酒吧，此刻复仇的火焰再度燃起，拿起桌子上的酒瓶就砸了上去，可是没想到她却认错了人。好在这时遇见了姐姐的前男友九叔，替她将事情摆平。九叔一直深爱着小丽的姐姐，可是因为自己双腿被截肢，为了不拖累自己心爱的女人选择了分手。九叔让小丽在自己的酒吧里做服务员，希望繁忙的工作可以让小丽忘记复仇，可是杀父之仇凌辱之恨岂是那么容易就可以化解的。这天小丽上班的时候看到了正在吃鱼丸的二娃，她精心打扮一番，成功将好色的二娃引到荒郊野外。两人正准备车震的时候，小丽拿着剪刀从背后将二娃送上西天。通过二娃的传呼机，小丽查到了其余人的住处，她谎称自己是保险公司的职员，将贪财的三娃骗出来，拿着事先准备好的浓硫酸泼了上去，可是并没有要了三娃的命。回到酒吧里，九叔看到满身伤痕的小丽，再次奉劝她为了身边的亲人不要去复仇了，冤家宜解不宜结。可是这时的小丽已经化身成为了复仇女神，任何人的话都听不进去。手无缚鸡之力的小丽单枪匹马来到四娃的落脚点，将正在拍摄爱情动作片的四娃用铁棍杀死。接连死去两个人让葫芦娃兄弟怒气冲天，为了找到小丽的行踪，他们来到澳门小丽姐姐家里。在一番严刑拷打后，小毛为了保住妹妹，也为了自己不被凌辱，小毛冲着大娃吐了一口口水就跳楼自杀了。小毛的死让九叔也化身成了复仇男神，九叔找来自己的老兄弟让他们帮忙复仇，可是过去的老兄弟已经金盆洗手多年，领着退休金过着安稳的日子，以往的拼劲儿早已经随着岁月消磨殆尽了。没人帮助，九叔和小丽准备自己复仇，他们布置了许多机关，小丽将葫芦娃们引到酒吧里，没有双腿的九叔开启了暴走模式，最终与大娃五娃同归于尽，影片也就到此结束。复仇成功的小丽没能感受到一丝快意，伤害她的五个人虽然都得到了应有的报应，可是亲人挚爱全部都死了，小丽面对即将开始的新生活显得迷茫无助。影片最后虽然没能呈现完美的结局，但是也提醒了现在社会的女青年，被侵犯固然是我们不愿意看到的现象，但是当事情发生了，不要选择逃避，要选择正确的途径去保护自己以及严惩坏人。今天就讲到这里，喜欢的朋友可以关注大型观影，每天一部好电影丰富你的业余生活，我们明天再见。